四大美女貂蝉竟是个工具人。据《三国演义》记载，貂蝉原是大司徒王允的义女，是个擅长歌舞的绝世美女。传闻月亮见了她都自愧不如的躲在云后面，所以世人称她为冰月。眼看东汉王朝要被奸臣董卓操控，貂蝉配合王允使出了美人连环计。王允暗地里把貂蝉许给吕布，又明着把貂蝉献给董卓。貂蝉不断周旋于两人之间。吕布哥哥，董卓欺负我！好你个董卓老贼！于是吕布提起方天画戟，就把董卓刀了。吕布终于抱得美人归。后来曹操击败吕布，将其一杀，貂蝉成为俘虏。曹操一直想拉拢关羽，便把赤兔宝马和貂蝉大封送给了关羽。关羽不愿背叛大哥刘备，于是提起青龙偃月刀斩了貂蝉，一代美人就此丧命。